庆假期来四川，按照我这份路线玩，能避开人流，轻松畅闻四川。第一天落地成都，住宿春熙路附近，去哪里都方便。晚上逛逛宽窄巷子，品尝串串香、钵钵鸡等美食特色。第二天打卡都江堰，见证古人的治水智慧。28分沙的奇妙，下午打卡熊猫乐园，看呆萌可爱的熊猫。第3天前往九寨沟，这个时候的九寨沟绝对能让你惊叹。九寨归来不看水的美誉。第4天登顶峨眉山，感受何为峨眉天下秀的壮阔。第5天游玩乐山大佛，建议乘船游览，感受山是一尊佛，佛是一座山的壮丽。随后结束行程回家。